第一次做大腿内侧吸脂的时候，是妈妈怂恿我去的。哎，我很好奇啊，妈妈一直不同意儿子抽脂，为什么那次吸大腿内侧的脂肪您是同意的？因为她也嫌弃我太胖了。确实太胖了，胖的两个大腿走路的时候经常会这样摩擦，挺恼火的。然后要那个要涂那个菜油，要涂菜油，不然的话就会把皮肤磨破。皮肤磨破，哎。所以对于他整容100多次这件事儿，您是接受的？我是不知道，知道了之后您接受？知道了我还是叫他别去整。嗯，为什么呢？我说他的五官又不丑，就顺其自然，干嘛非要去折腾自己痛啊？因为这个事情您跟他生过气吗？生过气，说了他的。嗯，那你在去做这样一个大的事情之前都不跟妈妈商量，你是特别不需要妈妈的意见吗？就是第二次是这样的，因为当时2006年的时候李玉刚红了嘛，然后我在2006年之前，那个时候在之前我是扮演杨贵妃的形象，嗯，啊，然后因为李玉刚红了以后，然后所有的人都去模仿李玉刚的表演。大家可以看到那段时间2006年2007年2008年那段时间，突然一夜之间就出了很多那种像李玉刚一样的模式的表演模式。第一首开场女儿情，第二首男女生对唱铁血丹心，就你看观众他你一出来你一开口你一唱女儿情，那就知道你是个反转，那还有什么新鲜感可言？没有新鲜感了。所以说那个时候我就说，哎，我要做一个改变。当时我就想我怎么去改变，因为可能我是一个胖子，那我肯定还是得从胖基于胖这个条件来改变。那么全中国除了杨玉环还有哪个胖子出名的？想来想去也没有别人，就只有沈殿霞可能大家更熟悉一点哈。好，然后我就想说，那要不我模仿沈殿霞，然后呢就找了很多的道具啊各方面办了以后，就觉得好像又欠缺点什么，不是很完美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刘辉通过选秀比赛成为其中的佼佼者，因此也获得了一次免费整容的机会。然而正是这次整容的经历使得之后的刘辉达到了近乎痴迷的地步。这个时候就身边所有的朋友就对我的态度发生了变化，以前所有看不起我的人嘲笑我长得丑的人现在全部都夸赞我的漂亮。所以你很享受这样的自己？我觉得很自信。